怎么样，程总？你们那个幻彩云烟的发布会准备的还顺利吗？还挺顺利的，一切都在按部就班的进行。那就好。那天我看销售报表才发现，就上次我们的时尚中国风那个设计师莫非，他设计的茶马古道，竟然评价和销量都是最高的。我突然发现，单凭设计师个人的名气和荣誉，已经不能够代表用户购买的参考价值。我觉得啊，是他引入中国风的元素，才使他那款大卖。你觉得呢？咱俩的想法真的是不谋而合，你知道吗？我们接下来的研发和设计呢，不但要加大中国风这一块，同时呢，我们的目标不止于此。不仅要占领国内市场，同时我希望可以走出国门，最终走向世界。你这个想法太好了，跟你合作真愉快。王总，刚才我去各个设计室看了一下，他们都在根据发布会的现场进行调整，情况还不错。对，跟那个米娅的助理有联系上吗？我刚刚联系了。现在什么状况？还没有回复我。请跟进吧。好。对了，刚才我跟每日时尚的吴总见了个面了，他说这一次在他们平台的销售，我们的时尚中国风作品销售的非常好。这是在他们线上所有的销售统计表，你可以研究一下。嗯。嘉熙，你在？嘉熙，你干嘛呢？看公司内网。内网？有什么新消息吗？没什么。没什么？我看看。莫非，你的茶马古道在每日时尚销量第一。真的吗？对呀，你看。你俩聊，我去工作了。哎，别走啊，嘉熙。这么大的喜事儿，应该让莫非请客呀。你说让莫非请我们吃点什么好呢？那你们想吃什么？随便点。告诉我要吃什么。你看着点吧。那我随便点了啊。这就是你让下面人做的设计图，我辛辛苦苦弄的名媛概念图，你就用这些东西来糊弄我。正行到底是你办事不力，还是海耀就根本就没有像样的设计师了？白总，您别生气，这么长时间了，咱们公司这些设计师的情况您也了解了，大多都是一些循规蹈矩的人，这些设计对他们来说已经算是创新了。所以你现在是在替他们说话吗？没有没有，白总，您千万别误会，我真的是实话。废物，全是废物。正好，我不管你用什么方法，一周之内必须交出让我满意的设计图。否则，你跟他们一起滚！白总，喂，小曼。嘉熙，你睡了吗？还没啊，怎么了这么晚？我想问问你，有没有认识什么厉害的设计师，把你给我的那张概念图变成完整的设计啊？我要被我们公司那些设计师给气死。调动回去。